耳朵单边压，压 LED 灯，压一下，会快闪，再压第二下，会慢闪，再压第三下，灯会亮着，再按第四下，灯就关着，转身，慢慢转。这个是粉红兔。现在这个是白兔子。猫子的 LED 开关，这边在这边有一根类似那种管子，你摸一下，往下摸，然后你会有摸到一个类似硬硬的方块形的物品，然后你就往这个中间有一个按压的钮，把它按一下，那灯就会亮了。那敲耳朵就是这里面有一个那个气囊，气囊这样子压，耳朵就会动了，就是这个样子。